蝶恋花，宋·谢易。豆蔻梢头春色浅，新式纱衣拂袖东风软。红日三竿帘幕卷，画楼影里双飞燕。笼鬓步摇青玉年，缺样花枝夜夜风儿颤。独倚栏杆凝望远，一川烟草平如剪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豆蔻枝头浮现着浅浅的春意，闺中少女换上了新做的薄纱衣，和煦的春风轻拂着她长长的衣袖，红日高照，姑娘卷起帘幕，只见画楼阴凉处燕子双双飞舞。见景思情，不由得想起远方思念的人儿，于是插上用青玉磨成的步摇，带上别致新颖的花枝，花叶上还缀有栩栩如生的蜜蜂，仿佛在起伏颤动。梳妆罢，她倚着栏杆凝望远处，只见那一片平坦如茧的芳草地上仍不见她的身影。